新北市瑞芳区侯同路，是游客前往猫村游玩的必经之路。但是道路很窄，回车困难，再加上新界寿桥的路口没有规划红绿灯，只要转弯的车速过快，就容易和直行车相撞，发生交通纠纷。所以当地里长的办公处就特别增设了三支监视器，希望当有车祸发生时，可以用来厘清肇事责任。侯同路与新界寿桥的交叉路口，是许多游客前往猫村与侯同苑景观的必经之路。只是原本仅设置了一支监视器在路口远方，对于侯同地区发生的交通纠纷或是窃盗的逃逸车辆，难以清楚辨别。上个月哈，那个火车那边有发生一个窃案呐、啊，那个管区警员一直要调资料调不到，所以用完了这个就来增设这个监视器啊，帮忙他们容易破案呐、啊，游客的出入啊比较安全这样子的、啊。在接受桥头一支啊，然后这边那个餐厅对面那个马路上一支，哎呀，这边101号这边有一支啊。在透过里长装设台湾大宽频观天下有线电视的监视器系统后，侯同路上多了三支监视器，不仅能用手机及时监控，也方便派出所调阅画面，还原事故的经过，也保障了行人居民的通行安全。车好多啊，卡掉的啊，拢无法度通啊，你都爱。少让啦，啊有诶唔让啦，踢掉诶安尼啦，愈来愈复杂啦。装监视器较好，无危险。安尼啊，无拄诶车过来过去，无拄啊老人啊，无拄安怎，毋了有法度通啊看到。啊，遮迄支有时啊有刀，啊有时啊无刀啊，即摆就爱遮装一个，啊遐装一支啊安尼。目前架设的位置除了路口有三处，还有居民巷弄间的一处。侯同里道路狭窄，民众出入多有危险，希望游客们经过时能放低车速，多一分留意，让在地居民平时出门更加放心。记者萧浩文瑞芳采访报道。